小鱼想过来捞鱼，叫老爸找一下那个捞网，灰灰表哥两兄弟的捞网，看一下能不能捞到鱼。这里面好多鱼的。他怕水，我都跟你讲了，他怕水。上次我们在海边去耍的时候，他也是，我把他放在海水里面，那脚就是刚刚碰到的水，他就怕。泡温泉他也怕，不晓得。干嘛怕水嘞？洗澡你怎么不怕？你竟然怕水！哇，小鱼，哇，小鱼在。那看你小鱼捞鱼。我们那边没有这种河。你小鱼在侮辱了鱼的智商。你这样都能捞到鱼，这个鱼它也不叫鱼了。那鱼说：“你好歹拿个网来尊重一下我们。”哎呦，我看到人家贵州那边吃鱼还要容易。他们那边简单，他们不喜欢吃鱼。那个、水流得急急的、嗯，是吧？那个鱼啊，你塞得起来。他昨天来洗衣服，他说直接用手做。哎，你走了，那个鱼就来吃了哦。走了，鱼就过来了。笑得就笑出来。你是旱鸭子是吧？啊，那、啊、这里看到没有？你刷一抄网，快速的可能还能弄一两个。过，是吧？看到没有？是吧？嗯。我都说了，你来这里还快嘞。我没有个小品。拿东西来装，嗯，等一下夹菜。迷你版。你这个要捞多久才能捞一餐？放生了呢，你以后要被旱鸭子的。你要到爷爷看爷爷玩。爷爷叫你下去游泳，你又不去。那个了，以后怎么学游泳还怕水？到时候你两三岁了，就像我们以前一样，教你在这里游泳。你放了下水看一看。小爷爷。爷爷那边好玩是吧？爷爷又来逗你了。来，哟，知道爷爷抱了就得去玩了，知道吗？这么怕的？那么怕水的？小鱼抱着他，不怕的呀。太冰了，晚点再泡啊，大一点的。不能不能不能，他小现在还怕。有空气啊。虽然说他也结水了，他都很重。你以为鱼跟你严重侮辱这条钩鱼的智商。因为经常用在这些衣服，经常水冻，它都习惯了。有吗？没了。让它表演给你看。嗯，毛水都没有。这一条不？哎。这种才像是捞鱼的。这个都变形了。这个鱼要快一点。它这头有很多种鱼。我们这种叫做红本。这个叫啥呀？白白，空手而归，慢着而归，想得太简单了。要晚上过来，晚上去河边去打鱼。回去了。好了不？进村去找你韩表哥了不？要去被韩表哥亲了哟，要去。你。老大。大妹，你韩表哥又要来强吻你了。对呀，阿爸，阿爸。
叫爷爷去吗？啊，那爷爷去不去？爷爷不在够，爷爷喂，姑姑喂，鱼喂，豆豆。我们去玩几天啊、哦？哎，拿点土鸡给他们吃。啊，这鸡刚刚杀的。哎，那个太阳啊，那么大哦，我都怕它熟在车上面。哎，煮正。好了，出发。西瓜在，那在哪呢？